倪大嫂出轨了，天哪，要随时随地打视讯电话给大嫂，接的话就打个正着。没事吧，车道西小姐，为了远离女人，我回避了所有聚会娱乐，坚持只穿蓝色衣服，我绝对不会喜欢上你。什么？怎么办？车站七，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我不会被诱惑的，不要诱惑我，以后不要再纠缠我。是男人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《善良魔女传》。